手足口症、生病、感冒、发烧啊、咳嗽、呼吸管道有问题的、有发炎的、鼻窦炎、过敏、流感等等这样子的，长期有咳嗽的话，吃这个会帮助到。这个也可以帮助我们提高我们的免疫力，帮助我们的肺变得更加健康。这个你们把它当做糖果这样来吃就好了，素食者也可以吃的，小朋友都可以吃，好像糖果片一样，好方便，味道是非常好吃。所以这一罐呢，如果你们是有去出国旅游的话，你一定要带上它。像如果你们出国突然间中了伤风咳嗽，吃这个，半个小时内可以解决。然后在家也要长门口，当做保健品啊，你一天可以吃2粒，它是食品啊，它不是药。如果你们是咳嗽长期敏感的人，鼻子敏感啊，吸烟者、气喘的人，免疫系统弱，住在很多污染的环境底下，你们都要吃这个虎乳汁。老虎奶虎乳汁是我们东南亚的特产，尤其是我们在马来西亚 Tiger Milk Mushroom Complex， 还有7种的主要专利成分，包括虎乳汁100%纯天然有机，提高你的免疫系统，增强防疫能力，加强呼吸道的健康。卡姆果提取物有很高的维他命 C， 高抗氧化剂，加强人体的健康。毛心花提取物舒缓呼吸道，提升舒适的呼吸体验，抗炎祛痰，清除呼吸道的不适。黄芪提取物调节跟提升免疫力的反应，具有抗炎的作用，有助于平衡免疫系统。甘草提取物舒缓受到刺激的黏膜，舒缓咳嗽还有喉咙痛，抗炎化痰，有助打开气道，控制哮喘还有支气管炎。有维他命 C 啦，维他命 D3，增强免疫力。免疫力非常的重要，有很多人可能以为说，我们每个人免疫力应该是很好的啦，千万不要小看免疫力这3个字。如果免疫力差的话，它会影响到很多的，你不只是会生病，皮肤也可能会出状况，甚至是你的消化系统、荷尔蒙啊、体重也会受到影响的。平时当做保健品啊，不一定是说要等到它有生病的时候来吃的。增强免疫系统啊，健康的开始从我们的 TMM 老虎奶开始。